请警察不要非法拘留江翠的护树人士，请警察依照警察职权法第四条依法出示拘票或者是告知罪名，将民众犯罪的具体事证告知，否则民众有权选择自由离去，警员不可将人非法拘留或者您也可以依照刑事诉讼法第95条依照现行犯逮捕，但是一定要告知具体的罪名，如果你没有告知具体的罪名就达成非法拘提的要件。民众有权向检察官检举警员滥权逮捕、非法拘留，请警员做出正确的判断。依法告知罪名，或者向您的上级请示拘票。否则应该让和平抗议的民众自由选择离去。